哇，其实我没有刻意去锁住它的胃，但是我自己很喜欢烹饪，煮菜或者做饼，我自己也喜欢的，所以可能有时候它早收工的时候，我就会煮菜给它吃，然后洗碗也是我的，因为我是真的不喜欢任何人去碰我的厨房，对，所以自己很享受这个过程。家务方面嘛，其实只是厨房这一个部分是我一个人处理，然后其实很多部分可能扫地啊、洗衣服啊，都是他帮忙的。对，就是因为可能我的腰现在开始酸了嘛，然后他会帮我做很多事情。包括按摩吗？按摩也有啊，其实有时候我知道他很累，所以我就不会跟他讲我的腰很酸，我的腿很酸，但是他自己是主动帮我去按摩，但是他在按的过程当中可能睡着了，对，然后我就跟他说啊，你先睡吧，那我自己去按摩或者拉筋就好了。